江水当初流，采茶姑娘唱山风，茶歌飞上白云头，游一游，游一游，采茶千叶梅，上昂长山，上昂长山，一层那白云一层天，满山茶树轻声中，幸福欢得茶满园，游一游，游一游。非常好听的一首采茶歌，谢谢。那其实呢，跟原唱啊，包括原版差别还挺大的。是这样的，我是广西人，那么刘三姐呢是我们广西的歌仙，所以我才会选这首歌。我这个版本呢，可能就是比较悠扬一点。之前呢，黄婉秋老师他们那个版本呢，可能更有那种劳动人民的感觉。特别巧哈，小敏是广西人，是刘三姐也是广西人。其实刘三姐到底是哪的人，没有一个特别明确的说法。对，广东人民也可以认为刘三姐是广东人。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个最早啊，记载刘三姐是南宋嘛，南宋王相之这个与地继盛，当时他讲了一个叫做阳春的三昧山。阳春在哪儿？阳春是在广东。哎，所以那个时候刘三姐还不叫刘三姐的，叫刘三妹。然后后来呢，长大一点了，到广西了，然后变成了刘三姐了。然后再长大一点，还叫刘三姑、刘三妈、刘三太，有好多好多的说法。很可能真的是一个有这样的一个民间艺人的原型哈。我就觉得，哎，他唱的时候，他唱的这个歌词啊，都是那么诗情画意哈。三月鹧鸪满山游，四月江水到处流，这哪是歌啊，这就是诗啊。所以劳动人民在劳动的时候心里真的是美的，所以我想把这份美表达出来，哎，那我们这个劳动的精神就能够永远传承下去。采茶这种劳动形式不同于打夯、这个打墙还有收割。那么我们刚才通过这首优美的采茶歌，
不仅感受到不同的劳动形式，同时也感受到不同劳动歌曲的美。